立法院说没有违宪就没有违宪了，行政院就必须要接受。那我这边就产生两个疑问，如果照您这样子的组织的推理的话，那是不是我们的宪法里面有所谓的国会优位，也就是国立法院立法权比那个行政权大。第二个，那宪法法庭这边的违宪审查权在这种情况之下又将置于何地呢？我没有说国会优位权，那么在五权分立的这个制度底下，哈，每个权力它都有它自己的权力的核心。请您了解，质询它是个上对下。质询是上对下吗？有没有针对？质询是上对下吗？你要不要看是上对下？质询是上对下吗？当总统拒绝到会的报告之后，立法院这边不应该用拒绝人事提名审查或者是其他的反制行为来反制总统。由大法官说好了，那总统不来立法院能怎么样？我必须要很惭愧的跟由大法官报告，总统不来立法院什么事也不能干。我想请教黄委员，我注意到您的答辩书的第十页有主张说，因为质询没有违反明确性原则，所以反质询也不会违反明确性原则，这样的陈述其实在我看起来是疑问答问，但是就法律明确性原则适用对象来讲，它还是需要一个明确的定义啦，不然的话它不需要怎么样去接受质询嘛。你们现在可不可以给反质询下一个定义，或者如果你主张它是一个不确定法律概念的话，那至少要有一个概念核心，那概念核心是什么？鉴于我国不是内阁制，这点应该是清楚的，立委不可能是政策的制定或者是执行者，所以立委没有什么政策需要去辩护的。而目前的宪法跟立法院的质询行使法还有议事规则也都没有行政官员去质询立委的环节，那么这样的反质询如何可能发生？那如果不可能发生这种反质询的话，干嘛定这个规定？第一个问题，我有些问题想要请教关系机关立法院这边哈。第一个问题，我想可能请教翁委员或者是黄委员要回答都可以哈。为了要让我们的辩论聚焦，所以我想请教第一个问题是说，所有的国家权力啊都有遵守宪法的义务，我想这点是没有问题的啊。那针对那个关系机关这边主张说复议通过之后，行政院这边只能够接受，不能够再申请释宪。那行政院这边的主张，他就认为说这个就违反了所有的国家权力机关都应该要遵守宪法的这个忠诚义务。那我想请教的是说，为了要让辩论聚焦，请问你们认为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冲突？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冲突的话，要怎么去解决？也就是说，行政院是不是应该要去执行一个他认为违宪的法律，只能够在复议之后去执行他认为违宪的法律，不能够再就违宪的争议提请宪法法庭？这一点先请你们回答。那接下来第二个问题啊，我想请教的是那个黄国昌委员，好，那个黄委员啊，根据中央社113年7月2号的报道啊，民众党的党团已经提案要邀请赖总统到立法院来进行国情报告，7月12号就会通过协商的冷冻期，到时候民众党的党团会要求排上院会的议程处理，好，这个我到目前为止都是引述报道。好，那如果这个报道有误啊，你待会在说明的时候可以指正啊。那我想请教的是说，如果院会有通过这个提案的话，邀请总统，而总统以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二章之一有违宪的疑虑，已经提交到本庭来，本庭也受理了，因此在本庭做成判决前，他拒绝贵院的邀请。好，如果总统的态度是这个样子的话，请问贵院会怎么回应？我有注意到林时猛大律师在他的答辩书的第13页，就这件事情啊，他有特别指出了，他说本件暂时处分的申请啊，不具有急迫性，理由是因为总统、行政院还有监察权，并非没有政治上或者是法律上的对抗或者是协商的能力。在这一页的注释，这一页的注三角注三里面，他特别提到说，例如拒绝国情报告之邀请，顿号拒绝回答等等这些手段。我想请教黄委员，你是不是同意林时猛大律师这样的见解？如果是的话，如果你同意的话，那是否表示说，如果在本庭做成判决之前，赖总统
拒绝受邀到国会来进行国情报告，或者是受邀报告之后，报告完他就走了，拒绝回答任何立委的提问。贵院不会因为这样的采取相应的拒绝审查总统的人事提名权，或者是其他的反制行为呢？是不是这样子？好，我想确认，因为这个都跟我们判断，至少跟本席判断本案有无急迫性，要不要做成暂时处分是有关系的。那接下来是您自己的答辩书，我注意到您的答辩书的第10页有主张说，质询呢，并未违反明确性原则。您找一下您的答辩书，找到了吗？好哦，第十页。所以反质询也不会违反明确性原则。好，您是这样讲的了，因为质询没有违反明确性原则，所以反质询也不会违反明确性原则。好，这样的陈述其实在我看起来是疑问答问啊，疑问答问。所以也许贵院就职权行使法25条第一项修正了，增订不得反质询了，目的就是要禁止被质询疑问答问。而您的答辩书这样的一种辩解方式，我不禁有这样的一个疑惑，就是也许本项规定所要禁止的情况就是您的答辩书的这种说法。但是就法律明确性原则他所要求的可预见性来讲的话，恐怕就适用对象来讲，他还是需要一个明确的定义了，不然的话他不需要怎么样去接受质询嘛。所以我想跟您确定一下，就是你们现在可不可以给反质询下一个定义，或者如果你主张它是一个不确定法律概念的话，那至少要有一个概念核心，那概念核心是什么，能不能待会请您说明一下。如果按照你答辩书同一页的第3到5行啊，容我引述一下，你说受质询的行政官员应该要理性的为政策辩护，宪法及法律并没有赋予行政官员质询立法委员的权利，被质询人斥不得为反质询之行为。若照这段话来讲的话，也许我的理解，您是指反质询是指行政官员质询立法委员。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有点疑惑，就是说进一步再提出来就教于您了哈。鉴于我国不是内阁制，这点应该是清楚的，立委不可能是政策的制定或者是执行者，所以立委没有什么政策需要去辩护的。而目前的宪法跟立法院的质询行使法还有议事规则也都没有行政官员去质询立委的环节，那么这样的反质询如何可能发生？那如果不可能发生这种反质询的话，干嘛定这个规定？这我就越看越不太懂，所以待会请您说明。是啊，我想要针对有关于宪法机关忠诚原则的部分做一个解释。那宪法机关忠诚呢，基本上他在强调就是宪政机关他们彼此应该要互相能够合作，而不是要相互杯葛对抗。那所有的宪政机关都应该尊重民主自由法治的这样的一个宪政秩序。那么在本案的情况是，我们的国会改革法案在推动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行政院就已经表态，他未来他不会要遵守，而且在这个法案通过之后，其实行政院他作为一个受规范对象，根本就还没有这个正式有出现什么样的争议，他就想象的认为说他的权利受到侵害。那么就这个部分来讲，这个就是典型的就是没有这个符合我们强调的宪法机关的这个忠诚呢，这个在任何的这个权限在任何的法案推出来之后，其实总是要经过一段时间，是不是真的大家彼此的宪政机关没有办法在互相的这个在权限方面能够互相的这个配合运作，那有没有侵犯到其他的机关的权限？那么在这个具体的争议案件都没有出现之前，就一不断的说这个法案实际上已经侵犯了这个宪法基本原则，已经违反了宪法机关忠诚的义务。那我认为说这个才是真正的是侵害这个宪法的机关的忠诚。总统如果拒绝以现在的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2章之1的规定有违宪疑虑，在宪法法庭判决之前，他不会到宪法法庭来，以这个理由来拒绝你们的邀请。那请问立法院这边对于总统的拒绝，
到会，拒绝接受邀请到会报告，会有什么样的回应？我不是问党团，我问的是立法院。好，那我刚才还有在往下继续追问哈，我说如果说按照林时猛大律师在诉状里面所讲的，似乎总统本来就可以拒绝受邀到国会进行报告，那么如果是照这个见解来走的话，那是不是当总统拒绝到会的报告之后，立法院这边不应该用拒绝人事提名审查或者是其他的反制行为来反制总统？我想提问的是这个问题。没有，我来那个，我尝试的来回答尤大法官的问题啊，就是说，我们现在在预想各种可能的状况。您希望预想的状况哦，是说总统以这个理由他不来。我必须要老实说了哦，第一个，立法院都还没有邀请，我不知道赖总统会不会来，他会用什么理由不来，因为这个就变成是我要进行非常抽象、虚无缥缈的幻想哦。譬如说，立法院邀他来的时候，我们要怎么邀？来了要做什么？我刚刚已经很清楚的说，依照目前立法院质询刑事法的规定，要怎么决定？要透过党团协商。党团协商结果没有出来以前，没有人知道会怎么邀。譬如说，哎，那我们三个党团的代表坐在一起，我们经过讨论了以后，说好啦，那赖总统说他不想回答问题。哦，虽然他之前选举的时候这样讲过，但他现在就不想回答。然后我们三个党团的代表说：“好啦，那我们就邀他来，就邀他来算了，大家就不要问问题。”做了这个协商结论，邀他。那在这个情况下，赖总统会不会来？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那第二种状况，哦，是好，我们协商完了以后，我们说那各个党团，譬如说民进党十一位，国民党十一位，台湾民众党两位。每十一位上去发表他的看法，因为我们的法条文字是说，他可以去针对不明了的地方提出问题嘛。那十一每一个党团十一个人讲完了以后，然后让总统上去讲一次，十一个人讲完了以后，让总统上去讲一次。那总统愿意或不愿意，我必须要老实说，因为我从来没有听过赖清德总统针对这件事情讲过任何话，所以我也没有办法预判。那第三个，我就必须要以正视听的是说，申请人一直说是即问即答，即问即答，刚我真的没有机会回应。我法条哪一个文字写即问即答？我从来没有写即问即答。那你说你不是写依序即时回答吗？即时的这个概念啊，其实在诉讼法上一点都不令人陌生，我相信各位大法官都很清楚。诉讼代理人所为的事实上陈述，当事人没有及时撤销或更正，视为己所自为。这个是我们在诉讼法里面存在了几十年的条文了。每一个人在解释那个条文的时候，包括最高法院的判例，都不会认为说诉讼代理人所为的事实上陈述，当事人没有及时撤销或更正，视同己所自为的及时是。讲完了以后，你要马上更正，叫做及时。哎，没有哦，是在这一次，在这一次的延迟辩论期日终结前，或下一次的延迟辩论期日终结前，你都可以撤销或更正，都算我们在诉讼法现行的诉讼法及时这个所谓不确定的法律概念，它的弹性范围当中，它的弹性范围当中，这个有最高法院的判例，只不过字号。我现在没有把它背起来，但我非常的确定我们的最高法院是这样解释的。那这样的解释运作了几十年了以后，让所有念过诉讼法的学生都知道，我们在看及时这两个字的时候，就绝对不会望文生义。哦，说我讲完那你们马上及时，我讲完你就要马上及时，因为那个王委员不好意思经过了那个是请快点结束。没有，因为我怕我回答那个不晓得尤大法官是不是真的有回答到尤大法官的，因为他问的蛮具体蛮深入，所以我讨论问题希望每一个层次都能够很清楚的回答尤大法。那最后尤大法官说好啦，那总统不来立法院能怎么样？我必须要很惭愧的跟尤大法官报告，总统不来立法院什么事也不能干，总统不来什么事也不能干，我们可能会召开一个记者会，然后说你不遵守政治承诺，
结束了以后什么事也不能干。那至于您说会不会因为拒绝他提名审查的人选，我负责任的跟尤大法官讲，目前提的 NCC 委员啊，即使现在的行政院院长不愿意背书，台湾民众党党团，我不管是在开记者会还是在质询，哎，我好像昨天还前天才质询行政院长，我很坦白的跟卓院长讲，你只要说基于行政一体，基于责任政治，你帮这四个人背书，我们立刻马上支持进入人事同意权实质的审查，要不然真的整个事情很荒谬。您仔细想一想，可以换位，那个赶快结束啊！哦，是好，最后两句话就好。已经超过时间。对，因为行政院又说哦，基于行政议题 ，NCC 委员要他提。那可是现在 NCC 委员，我问他说：“那你认不认？你认的，基于行政议题责任政治，那我们就来审。”然后他又说到这个。那个整个询答的过程，我相信网络上都有，我也欢迎尤大法官去看。但最后的 bottom line 是什么？会不会审？当然会审了、啊。我们在审查人事同意权的时候，不是用杯葛的，是用实质审查的。好，那个我们先请结束发言。